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弱电不断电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 JBL 最新推出的 Party Box Encore 2。如果您正在找一款能够随时带来欢乐气氛的蓝牙派对喇叭，那这台绝对值得放进您的清单里。Encore 2不只是外形吸睛，它在音效、灯光、续航力上面都做了很到位的升级，让你的派对看起来变得更简单、更随性。接下来，我们先来看看它的外观设计以及携带的便利性，了解为什么它无论在家或者是户外都能够随时享受好声音。Encore 2的外形很有派对感，正面就是一个会发光的灯环，音乐一播放就会随着节奏闪烁。它的大小就像是一个小型的行李箱，重量只有 6.4 公斤，就算是女生也能够轻松的提起来。顶部有个握把，拿着就能够带走，所以无论是去朋友家还是搬到后院都不会觉得麻烦。而且它的背面还有附上2个麦克风的收纳扣环，可以让您轻轻松松的收纳麦克风，并且外观的设计风格和之前的 Encore 也不太相同。Encore 是采用了方正而且圆弧的设计，而这一次的 Encore 2则再加入了斜边收束的设计，在外观上也更加的吸睛，并且体积对比改版前又更小了一些。讲到派对喇叭，声音效果是最重要的。Encore 2搭载了一颗 5.25 寸的低音单体，搭配2颗 0.75 寸的高音单体，总共能够输出约100瓦的功率。简单来讲，它的音量够大，低音听起来沉稳有力，节奏感很强，而且高音人声也很清楚，不会糊在一起。它的响应的频率对一般人来说，就是低音到人声、中高音的乐器声都能够完整的表现出来。社团的聚会、公司的会议、亲友的同乐欢唱卡拉 OK 等等 ，Encore 2是必备以及最好的帮手。派对除了音乐，灯光也很重要。Encore 2自带灯光效果，会跟着节拍一起闪烁。您可以用手机下载 JBL Party Box 的 APP， 自由调整灯光的模式，从热闹的氛围到轻松的休闲场合都能够快速切换。而且它包含了2支无线麦克风，开启卡拉 OK 超级方便，不用拉一堆的线，您还能够即兴的主持、玩游戏，整个互动性提升非常多。改版前的麦克风需要更换电池，现在的麦克风充电之后可以使用大约10个小时，真的方便许多。户外活动最害怕什么呢？就是音响没有电。Encore 2内建电池，充饱电的情况底下，大约能够使用15个小时，比改版前的10个小时延长了 50%， 让您整天使用都不用额外充电。而它的充电时间也很快，3个半小时就能够充饱电池，甚至电池是可抽换式的，可以额外加购电池，延长活动的续航力。连线方面，它搭载了最新的蓝牙 5.4 版本，讯号更稳定，手机连上去马上就能够播音乐，还可以插 USB 播放，甚至能够帮您的手机反向充电。换句话说，带它出门，不止音乐有了，临时手机快没有电也不用害怕。本身还可以支援 AUX 的输入，以及一组电子乐器的输入口，让您的派对活动更多彩多姿。考量到派对多数是在户外进行，Encore 2提供了 IP x4 等级的防泼水设计，在户外野餐、露营、办活动以及团体聚会都非常适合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它并不是完全防水，如果下大雨的时候，还是要避免进水影响喇叭的功能。Encore 2的设计灵活多变，适用于各种场合。在家庭聚会中，透过无线麦克风即可以开启卡拉 OK， 让亲友同乐。在户外烤肉或者是露营的时候，强劲的音量和灯光效果
能够立即营造热闹的气氛。在小型的演出、团体活动或者是朋友聚会中，Uncle 2也能够提供清晰稳定的声音输出，将任何场所转换为专属的舞台。这些功能让它不仅仅是一台喇叭，而是您方便携带又可靠的小伙伴。最后，让我们快速整理一下今天的重点。第一，外形小巧，好携带，重量只有 6.4 公斤，女生也能轻松提起。第二，声音输出100瓦，低音有力，人声清晰。第三，灯光效果随着音乐变化，派对氛围直接拉满。第四，附2支无线麦克风，卡拉 OK 或者是主持活动随时来。第五，电池续航可达约15小时，充电3个半小时就能满格。第六，支援蓝牙 5.4 USB 播放，还能帮手机充电。第七，支援 AUX 输入，并且可连接电子乐器。第八， IPX4 防脱水设计，户外使用更安心。这些特点使 Uncle 2成为一款兼具实用性与娱乐性的行动派对喇叭。JBL Party Box Uncle 2在辨析性、音质、续航力以及互动性之间取得了良好的平衡。如果您正在寻找一款能够随时随地带来音乐、灯光以及欢乐的喇叭，那 Uncle 2无疑是一个值得纳入清单的选择。如果您对 JBL Party Box Uncle 2感兴趣，欢迎至 TTIC 展示中心实际体验。您也可以扫描下方我们 HQC 购物网的 QR code， 了解更多资讯，并且可以立即选购。感谢您观看今天的影片，拜拜。如果各位观众朋友对我们的频道的影片内容有兴趣，欢迎在我们影片下方帮我们按个赞，好，同时也请您订阅分享我们的频道，也别忘记了要帮我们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